要摸它松一点。哦，它肚子饿了。喜欢吃核桃。哦，那咋知道？我下回这个多带点。哦，那是喜欢吃核桃。不辣。要不你忘了，你要再去了。吃完了。我了。那么乖的啊。鸭子也有。你打比较粗。东洋上的项链写我一双小翅膀，就能飞向太阳。我相信奇迹就在人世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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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没有。啦啦啦啦啦啦，是心中。哎，你好啊。第一上来的吧。这样来的。是吧？哎呦，刚才。我怎么办？你赶车啊？哎，这个。
可以吃。你这拿走了？我操！对，让枪，对，让枪。行啊，给你接了个代言，以后你的伙食费就自己挣了。快摆个 pose 合影。又偷懒，吃够了打工的苦，就喝优酸乳。这款优酸乳精装苹果果粒，是最近新推出的马楼限定包装，真实果粒超好喝超有料，性价比拉满天选打工人必备。这个马楼越看越像你，以后你的生活费也要靠自己赚了。好朋友要分享1人1个。冯春，你有点过分了。吹口哨可以让我们找到冯春。回头一看，冯春在笼子里一样。他是对我厨子吃的开心，还是看见我开心？他的眼睛总是看着我手上方向，原来是对吃的秀。你们想学我的8级口语吗？双向奔赴才是最好的感情。在他眼里，我可能是食物总管吧。他已经是老演员了。老朋友带吃的来就会笑，你带着越多，他会笑得越开心越久。看你笑得那么好的份上，给你2个大礼指。听到他的哼，就代表很满意。他现在毛发稀疏，是因为夏天到了，换新毛。镜头一转，我们到师太这里，发现小猫咪在睡觉，我们去叫醒它。我们发现小猫还没有名字叫啥好。我们的星星大哥来监督小猫吃饭，变得护食了，跟你哥学的吧。突然发现我也饿了，吃点东西补充一下体力。这是我在抖音商城618好物节囤的奥利奥，浓浓的巧克力味，
香甜不腻。现在点618搜索618推荐零食，或者直接点击评论区就可以一键入手同款，有机会1分钱抽戴森吹风机，太香了吧！618让抖音商城省钱又省心，大家赶紧去评论区看看，把今年的零食一键安排上。星星也抓紧去吃零食了，吃完了就睡，怪不得那么胖。睡醒后看到我们走了，非常客气的送我们，一路送我们到停车场，拜拜了您，下期见。你小子别给我逮住了！都没新鲜水果吃了，这日子过得清汤寡水的，看什么看，还不去弄点新鲜水果来？什么？有外卖到了，西西，来喽来喽！这不是菠萝吗？竟然还有樱桃！你小子还偷藏什么好货？这还有椰子呢！哇，这么多新鲜水果，你到底会不会开？笨死了！还是我自己来吧。先啜一口最爱的椰子水，这个牛油果也不错，这个荔枝也好吃。原来星星这么喜欢京东超市源头直采的荔枝，美滋滋！我的，都是我的，搁哪买的？真不错，这些都是在京东618亿农谷水果下单的，水果都是源头直发，知道星星爱吃多汁的水果，都下单给你买回来了。真不错，你干嘛还想偷我水果？怕你浪费，先帮你收起来放冰箱里吧。不是，哥们，我这正炫着呢，你再动动试试，你还想拿？你不要过来啊！算你跑得快。就这些。哎，这好屌！我俩选择谁？毕竟草比较好吃。我能够吃草也不吃你这个，都吃腻了。毕竟，你看，毕竟。你去把我叫再来，这个正巧啊。让我来看看今天的伙食都有什么好东西。这都啥呀？看不懂我犀利的眼神吗？没一个我爱吃的，知道我爱吃京东超市的，你还不给我买？给你个眼神，你自己体会。我吃草也不吃那个，懂？等会那是谁？他捧着什么东西？是给我的吗？百亿农补的盒子里面装着什么东西？让我看看怎么个事。哎，你怎么跑了？你别跑啊！是我太过热情了吗？快让我瞅瞅这里面都有什么好吃的，还不帮我来拆一下？哇，都是我爱吃的。什么？京东超市听说我爱吃，竟然要给我捐1年的应季水果，我今年的快乐被承包了。还是这个更好吃啊，星星，让我也来尝尝。大傻春，你要干什么？一块红。多留点。你手拿着，你手拿着那个左手拿着。我怕他干我，还没熟呢，等熟了再给你吃啊！我把那个剥开，看到没有？哎，叫你进来。哦，你要哪个？
这个。走，他是在盯你吗？把你们家小宝发出来，看看谁家的更可爱。减肥餐。你在地里瞧你，看挑食，这个不好吃，这个不好吃，你咋会挑食呢？人家所有个大家都吃，来点木嘞，咋回事？星星呢？星星天天所有很大，你看所有个大家。放回去，对，把虾放回去。不应该吃了，死过了。鸡胸肉也不吃。可以吃，大哥，我吃过了，可以吃。我试读过了。有剥好才会吃。这个很肉感。来煎饺对。这是我给你跟星星送的新年礼物——追逆洗地机，180度横动水汽分离平躺，躺下来也有超大洗力，背面还有个万向小滚轮，用起来也不费劲，边角也能弄干净，加一点自来水就能电解水除菌，60度热水洗，加5分钟，净澈速干，还能切换安静模式，也不怕噪音把星星吓走。你那个，有点激动点嘛啊！喂。小宝宝比我们还大，小宝宝也是宝宝。你也给我放过去。咦，冯村，你换新手机啦？之前那个旧的手机呢？旧手机放爱回收 APP 上回收了。这个平台是上市公司，嘎嘎靠谱。我那台苹果13还卖了4120呢，价格很给力，而且全国有2000家门店，大商场里都有，很方便，也可以下单叫那个专业工程师上门来收，都是现场打卡。总是听我的，回收手机、平板、笔记本去爱回收就对了。下回我还用爱回收。真的吗？那我也要把我那台旧华为放上面去看看。啊，要盯远处啊，真的好奇怪。放在台子上就好了，不要。我眼泪都出来了，不舒服的。走。抓你，你给他抓。好像。吓我一跳。我给他抓在。哎。好，给我。来，先。海平走开点，我准备拿回来了。哎，不能吃了这东西啊！干嘛？你走吧，我给你。
吃了，洗了吧。想跟你唱，不把坏情绪统统都忘掉。我对着电脑刷刷刷，看聊天记录多美好。昨天真是马后边聊，让我接受不。想我不够好，就让你眼泪掉。你打我骂我，就是不要拉黑掉。都是我不够好。我打你了，我喏，打我呀，我喏，呀，我打你，我喏，哎，等你眼睛好了，哥开新买的车带你去兜风。最近通过懂车帝二手车板块，直接搜品牌车型就能查看全国同款，查好价再去买车，直接便宜了好几万呢。还有限时补贴、品牌直降的活动，现在点击左下角就能了解。我感觉定住了一样的。生尾过。好，啊。干嘛？真香。真香。你在干什么？纳尼？强哥，巴吉尔，爷爷杀，第几波？真的。给我吧。那也没有出来。哇，好不错。唔不。
当你对我说，还有我在等着让我来跟随自己的梦想，那坚定的模样。直到爱的理想，有美丽的甜美，有美丽。那可以这么调。我曾经走过最遥远的路，想要去拥抱未成真的梦。迷失的黑夜途中，只要想起你，就点亮了星空。流浪的支撑。当你对我说，还有我在等着让我来跟随自己的梦想，那坚定的模样。直到爱的理想，有美丽的甜美，正在阳光，有美丽耀眼，却在一番孤独的快乐是当下爽了，梦想是变成太阳，不许眼睛打水吧。东阳上的响亮，写我一双小翅膀，就能飞向太阳。我相信奇迹就在人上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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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，有你想看什么呀？啦啦啦啦啦。啦啦啦啦啦，快乐是心中上有你相伴，快乐是。嗯。我剥好它的吃。弄完了。我们去给时代送物资好不好？你啥时候买的面包啊？饿了给我一个啊！给时代买的，饿了随时拆开就可以吃了。这是我在抖音商城双蛋好礼记刚买的碧翠园全麦夹心欧包，有多种口味可以选择，馅料也很足，好吃不胖。左滑逛抖音商城或直接点评论区就能一键入手我的同款，官方立减13%起，不用凑单，一键就减，还有更多超值好物送礼，自用多划算。好划算啊！我也去等一下。
迷失的黑夜途中，只要想起你，就点亮了星空。冷冷的支撑，嘿嘿，鸡鸡哥，你好。等进去。嘿嘿。看看这个世界是否依然孤独地转个不停。星星，我在吃啊！星星，我吃啊！吹动少年的心。看看这个世界是否依然孤独地转个不停。爬远一点。哎，别带走，别带走，你看这个猴子就行。哦，啊，他喜欢吃。对啊，他这个了。这个月呢？吃吧。Hello， 家人们，点击左下角链接就有机会抢2023元恋爱补贴金，左下角链接还在，就是还能抢哦。一个饭桌。这个不让我吃了你。先走过来吧。抓你就跑就好了。哎。看看这个世界是否依然孤独地转个不停。星星，我在吃啊！星星，我吃啊！吹动少年的心。看看这个世界是否依然孤独地转个不停。他只吃一点。感觉不冷。这鸭子怎么藏下面了？再把它放在第二圈，以前藏下面的手一掏就给它抓上来。嗯。